丢下那个人就这样走了，没关系吗？没时间管那个家伙了，还是担心担心自己吧。抱歉，没时间了，分头找路吧。必须去找美叶子，我们俩约定过一起逃走的。
野，走吧。我们有个约定的，对吧？美叶子，你在哪儿啊？用我的眼睛，你看。你去哪里了，美叶子？是你，又见面了。用吧，这不是你的任务吗？消失吧，所有的一切，无影无踪的。我有我该做的事。